大家好，我现在已经到这个布鲁日了 ，Bruges。然后呢，我觉得我从来没有住过这么屌丝的酒店啊！这个有点像日本的那种感觉，就是一个房间里都是一格一格的。大家可以看，这样一格一格，非常的窄小。然后只有这一个屋是比较大的，还带个窗户的，还被别人占了。然后我是住在最里面那一层那个屋子。我操，这个屋子绝对是超级迷你啊！然后有很多，你看这个，很多东西都放在这儿。这好像是一个男女混搭的一个宿舍。我现在从那个布鲁塞尔到这边呢，大概是一个小时，非常快。这个酒店每天呢是27欧元吧，大概，我觉得非常的贵，一天27啊，我靠，将近200块钱。然后住的就是这么一个格子。我早知道它是这个环境的话，我就在布鲁日啊待一天，待一天完之后，我在那个布鲁塞尔多住几天。布鲁塞尔的房价都比这儿，我觉得比这儿便宜，不知道为什么啊。这个环境还是非常好的，小镇很幽静。啊，这是这个小镇。这个宿舍我觉得就是给那些就是想纯住一天的人准备的啊，基本上什么也没有。这灯倒是不错。我现在把我的被套上，然后休息休息，晚上出去看一看。它是12点就关门了。